小姐呀，放开的真情了，原来怕子母比青红娘笑，他那里只令我把相思了，见了我有缘无从凡事长，小姐，你这是何苦？你把公书生苦捉弄，你把我红娘长起哄，你不该过问我红娘心一片，你不该几次三番弄神痛。小姐呀，你是一为儿闹，一为儿愁，一为儿欢，一为儿空。那张生是一半儿相思，他一半儿恨，一半儿痴迷，一半儿疯。你明明压了张君才，为什么今番叫他与落空？啊，小姐呀，你莫怕愁，莫惊恐，我保护你，风不吹，草不动，全部飞升其中。凡事都与我红娘